其实我一直没跟大家说有一个耳坠是在淘宝上买的，十块钱两对。这就是我第一次在那个淘宝上买就是耳朵的东西，因为跟那个是跟那个项链搭配起来，然后想那戴戴着上十块钱挺便宜，就买了，一看戴了还挺不错，然后就戴。经常在淘宝上买，还是说啊，您开启了淘宝之路？没有，就我淘宝很少逛，但是我逛的时候，有的时候是因为我在拍戏，我没法去逛店，所以很多东西就是我也不爱去买假的牌子，然后也不喜欢去买带牌子的东西，所以我有一个耳钉是一个什么牌子，就是纯淘宝制造的，十块钱，这个特别好。但是没想到就是还上热搜了。